大家好，我老牛啊。因为凯撒的真骨雕到现在还没有发售，而我现在想要收一只凯撒，搭配一下手上 Fights 系列的产品线，把目光放到 SHF 1.0 上面，它这个眼睛颜色根本不还原啊。不过荧光限定版本这个颜色做的倒是对的。那么今天带大家一起来看看这款荧光地台限定版的凯撒 SHF 吧。OK， 那么我买的是一盒全新未拆的，入手价是刚好5张啊，在 SHF 1.0 中这个价格应该算是比较高的了。OK， 我们看到里面的内容物，左边呢是凯撒的本体以及所使用的配件，右边就是这款产品的一个卖点——荧光地台了。这款产品因为是1.0时期的产物，所以说身形比例方面就不用去期待它做的有多好了。但是万幸的是，凯撒的发售时间是正好在昭和产品线以及龙骑产品线后面的。之前我们说过，万代差不多就是在这一时期开始重视身形比例的，所以说这款凯撒的身形比例其实是经历了一些修正的。相较于之前的 Fights 来说，观感是要好上不少的。但是1.0系列一贯的比较瘦弱的身材，在这一款上依然是有所体现。拿来和真骨雕 Fights 一对比，这个差别立马就出来了。这个头雕的还原度我认为做的比较一般，眼睛部分做的有些太大太饱满了，让人有一种大眼萌的感觉。而且这个眼睛的通透程度是比较低的，不会像通贩版本一样能看到里面一圈圈的纹理细节。可能是因为它眼睛部分所采用了荧光涂装的原因，可以看到不只是眼睛啊，头顶的红色部分也是有荧光效果的，拿紫光灯照它呢就会亮起，以及说身体上黄色的光子血液也是有荧光效果的。这点过一会儿我们细说。这款腰带上面的配件是可以进行自由的拆装的，但是腰间相机这部分你拆下来以后，它这边就会缺一块，不会说像真骨雕一样给你一个相机已经取出来的替换件，这点是有点穿帮的。1.0 系列在玩法方面确实是考虑的没有那么周到。腰带部分手机虽然说不能插拔不能翻盖，但是它附属了3种不同状态的腰带替换件，这能够满足绝大部分时候的把玩需求了。不过没有给一个单独的手机零件，确实挺可惜的。OK， 那么接下来我们看到这个夜光地台吧。该说不说，这个夜光地台还是有点说法的。首先中间是这个智脑集团的标志，外面给的一个透明零件，逼格还算是挺不错的。就是它这个地台上面其实是一个弧形的，所以说人偶站在上面其实并不算特别稳。地台底部呢需要装3节7号电池，然后把2个灯管安装在这边任意的缺口上，安装上以后就可以把电传导到这2个灯管上面了。然后打开地台的开关，把凯撒的人偶放上去，通过这2个紫光灯就可以点亮凯撒身上的荧光涂装了。这个荧光的效果各位觉得怎么样呢？我觉得其实已经做得相当好了，比较遗憾的就是这2个灯条做的太暗了，导致眼睛部分并没有被点亮。除此之外，身上其他部分的效果真的可以了，确实有光子血液流动的感觉。当然你要是收的缺少这么一个地台的话，其实影响也不大，你去网上随便买一个紫光灯就可以来照着玩，甚至比它这个 B 地台照的更亮啊。这灯条其实挺廉价的，一边就只有3个灯珠，角度偏一些的话其实就照不亮本体了。值得一提的是，里面附属的光剑也是有荧光效果的，不知道后面的真骨雕 Fights 和凯撒会不会发售这么一个类似的荧光版本。光剑部分的剑刃是可以拆卸下来的，替换上这个非常容易弄丢的小替换件以后呢，就可以还原出芯片没有插在光剑上面的枪模式了，同时也是可以拿出手机还原剧中的双枪模式的。可动方面我们简单带一下，首先头部上下左右的幅度比较一般，手臂平台90度稍高，手指弯曲超过90度，胸腰部分的可动性算是拉完了，前后左右没啥幅度。腿部是1.0系列比较经典的下拉胯设计啊，这种胯部设计有一个问题，就是非常容易松动啊，哪怕我这只是全新买来的，这么久过去它就变得有些松了。不过这种胯设计有一个好处，就是前踢可以做的比较高，然后屈膝的幅度挺不错的。然后脚底部分是有偷色的，整只脚掌呢是1.0系列比较经典的金属零件，同时 Fights 产品线它的脚踝处都是用一个金属桩连接的，导致整条产品线左右接地做的比较生涩，很难掰。为了搭配这个凯撒呢，我还买了它的机车。在真骨雕的边车猛击者发售前，唯一能搭配 SHF 的就只有这个 RHF 的边车猛击者了。这玩意儿现在价格应该是在3-4张左右，而且它属于是 Fights 播出时候的当时物了，距今已经20多年了。从盒子背面我们也可以看出来，这款产品的玩法确实是有点东西啊，它是存在这么一个变形的玩法的。里面的这个人偶我们就不看了，因为年代比较久远，所以说它这个外形其实做的比较一般啊。不过用料还挺扎实的，实心的塑料挺坠手的。我们这边看到机车吧，首先需要将两边的零件进行组装。那么这个造型各位觉得怎么样呢？其实作为老玩具来说，也就是大体上还原了剧中这么一个样式。你要是对比一下剧中的话，能够很明显的感受到这个车身是做长了的，以及说这个另一面的死亡螺丝孔确实是比较碍眼。但是这个分色表现我认为已经做得相当出彩了，特别是在考虑到这款产品年份的情况下，我尝试拿它搭配 SHF 的凯撒，要说能搭配的话，也确实是在硬搭，很明显有一种小孩开大车的感觉。因为里面附属的人偶其实是和 FRS 差不多大的，那么这个用来搭配人偶的车
肯定也不会小了。而它搭配真骨雕的话，情况其实是会好上不少，最起码我个人是能接受了，不知道各位觉得怎么样？你要是能接受的话，这玩意儿后续搭配真骨雕凯撒应该是没有什么问题的。我们来把玩一下它的这个变形结构吧。首先需要将它分开，这个下半部分的变形比较简单，首先将2个脚翻折下去，然后直接把车头部分翻折下来，然后从中间部分给它掰开，然后将中间部分的连接装掰出来，然后上半部分呢，我们首先将它分开，然后给它转过来，两边的车胎给它抽出来，作为鞭车猛击者的胳膊，然后将它的方向朝前，调整一下2个车胎上面的武器，然后将上下连接在一起，然后将尾部给它翻折下来，上面的脚踏部分给它掰开。OK， 那么这个鞭车猛击者就算是变形完成了，造型还算是挺拉风的。外形上比较大的一个瑕疵就是它2条腿中间是有一个连接桩的，剩下的地方应该是没有什么太大的问题的，甚至于说我把凯撒的人偶装上去，效果也是要比摩托状态好得多的。OK， 那么以上就是本期视频全部内容了，看完了一定要记住一键3连啊！我老牛，咱们下期视频再见。